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蜻蜓艺术学院的校长吴晓婷，我在美国菲尼克斯市，在这里恭祝全球华人中秋节快乐，祝大家团圆美满，在这里预祝我们的晚会圆满成功。
自上而下俯瞰这片神奇的土地，秀丽的景象将会充盈你的眼睛。不期而遇，正在路上等你，在明月山寄托情怀，无时无刻的自在，无处不在的欢乐，在飞瀑潭感叹神奇，探寻山水间的鬼斧神工，所有的所有在宜春如期而至。在宜春慢下来，品一缕茶香，顿觉心境澈明。马祖新丛林，百丈立清规，两大名寺宁静了多少世人的心境。在宜春静下来，禅心道心洗涤尘心，天下闻名的富硒温汤成就了宜春温泉之乡的美誉。古井滚烫千年，温润时光，惊艳岁月，空灵的音乐在耳边静静流淌，只想沐浴在这春意里。古海漂浮，以盐造油，以盐养生，天工开物，不忘先人智慧，沿着历史溯流而上，赣风婆韵的风采，滕王阁序传颂千古。物华天宝，萃取本草精华，秋收起义在此点燃，壮丽诗篇由此谱写。春的脉络生长了春的气息，饱含岁月的斑驳墙壁滋养了千百万人的厚实土地。青砖黛瓦，雕梁画栋，恰如江南水乡般的秀雅风情。这里仿佛没有刻意的雕琢，浑然天成。古乐齐鸣，恰如春雷滚滚，载歌载舞，把酒言欢，陶醉其中，流连忘返。追逐永恒的春光，寻找熟悉的美好，我们在这里等你。